这组精油真的帮了我很多，超厉害的。那这次用了精油之后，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？其实我有赖床的习惯哦，每天早上起床我非常难起来，每天早上滴个2-3滴，我先把它按摩到我的耳朵后面，然后剩下的把它放在手上，我用嗅吸的方式，哇！真的好像开启了我一整天的动力，还有精神的开关。我整个精神力跟专注力通通都集中了。那再来，因为你知道我们家的小朋友在开始做远距教学，我把它放在扩香里面。小朋友原本很散漫的哦，都没有在专注的哦，就上课也开始变得非常集中，效果超级好的。这次的幸福人生套组呢，可以让我们觉得活力充沛，然后又觉得精气神。那特别是这一次呢，其实我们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花叫依兰。依兰在印尼呢，其实是一个新婚之花，他们会习惯性的把这样依兰的花铺满在床上，整间房间就会有很香的花香味，就可以让新婚夫妻有一个美好的晚上。而且尤其我建议呢，在夫妻前戏的时候把它加入哦，会更增加情调。这次的幸福人生套组也有一个很重要的道具，就是这一个刮痧板。那这个刮痧板呢，基本上它其实是用陶瓷做的，所以它更能够去增加体温的感受。比如说，我们现在可以刮在手上啊，或者男生可以刮在后脑勺啊，或者我今天可以在腹部稍微刮痧一下。那男生还可以再针对一个地方叫做后腰的部分。那这次的幸福人生套组真的可以让夫妻之间的感情大大的增温呢。哇！持续用这一组幸福人生精油，说不定明年我们家就会多个新成员了。真是太好了！